这是全美最硬气的男孩。他说自己第二绝对没人敢称第一。面对小混混们的挑衅，他就站在原地静静看着。见他不为所动，小混混便用石头踢他的自行车。这下男孩终于动了，捡起地上的石头就砸碎他们的玻璃。You asshole! Hey! Who did that, huh? Who the fuck did that? You? 男孩就像没事人一样从地上慢慢站起来，然后再次从地上捡起石头将另一块玻璃砸碎。男人彻底懵了，这究竟是什么怪物？从心底里感觉一阵胆寒。到了学校，都没人敢跟他单独走个照面。来到储物柜前，忘了锁头的密码，一个狼锤就招呼了过去。没错，这狠人大帝上学都是带锤子的。发现柜子里的东西被人偷了，于是就径直走到了校长室。他的出现吓得两个小混混立马就变成了好学生。Right now. Disrespect. That crazy fool will come to my house. You won't. 在和校长单独聊天时，发现柜子里的东西并不是他没收的。既然这样，便没有再聊下去的意思。离开时，发现自己的好友小黑正被校霸欺负。作为他在学校里唯一的同学，自然不可能坐视不管。经过这件事后，他自然不可能继续在学校待着了。在回家时，又碰到了房东过来收租。虽然他脏话连天，可韦恩并不在乎。可他不应该侮辱韦恩的父亲。其实他也是个苦命的娃，父亲身患癌症卧床不起，因为这件事母亲改嫁，抛下他们父子二人，并且还顺手偷了父亲最爱的一辆肌肉跑车。此时房门又响了起来，以为是房东，就暴躁地把门打开，没想到门外的是个卖饼干的小女孩。这一嗓子把女孩吓坏了，作为补偿就邀请她到自己的房间坐坐。女孩也没拒绝，但韦恩似乎想做她男朋友。女孩说只要买下她所有的饼干，也不是不可以。正所谓一分钱难倒英雄汉，他不得已把自己多年来收集的有色漫画卖给小黑。有了钱之后，立马就去女孩的家里交差。可这一幕正巧被女孩的父亲发现。不过他父亲也是个混蛋，带着他两个哥哥在外面到处鬼混。刚才买饼干的钱自然就落到他爹手里，只是他们这次惹错了人。到了晚上，他回到家里给父亲做饭，却发现父亲因为癌症离开了人世。这一刻他非常伤心，想起了父亲生前交代给他的事情，而他那辆肌肉跑车成为了他最后的羁绊。随后他整理好遗物，拿出了他尘封已久的摩托车，最后径直来到房东家里。他掏出了信封，房东以为是欠他的房租，可打开一看，全是对他家人的问候语。等反应过来时，已经晚了，而且那栋房子也燃烧起了熊熊大火，连带着还有父亲的尸体。到了晚上，他点燃了老丈人家的狗窝，然后偷摸溜进了房子里。两个傻哥哥在看电视，一点都没有察觉。来到房间后，女友安妮都被吓了一跳，他要带着安妮私奔，顺道再找回父亲的跑车。安妮也受够了自己的家庭。此时两个傻哥们听到楼上的对话，可韦恩不慌不忙地从房间里把电视推了出来。这狠人大帝是一点都没惯着大舅哥，出了门正好被老丈人发现。本以为看不见就这么算了，可既然看见了，自然就要碰一碰。Really? Firework? You fucking pussy! Oh, fuck! 老丈人现在火冒三丈，捂着眼睛就冲了上来。二人你一拳我一拳，打得有来有往。不过狠人大帝专挑下三路进攻，愣是用自己加长版的血条，硬拼了个5-5开。可一个不小心被老丈人抓住机会一顿暴揍。经此一役，狠人大帝彻底打出了名声，同时也踏上了寻找跑车之旅。可万万没想到，母亲在婚后，后爹把他的跑车送给了自己的儿子。看来这下他的寻车之旅将变得更加有意思了。与此同时，韦恩和安妮也到了新的城市。吃饭时因为年龄的问题，店员不让他们喝咖啡，结果安妮出口成章，从头到尾将他骂了个遍。期间他们探讨了接下来他们要去往何方，但吃到一半时安妮肚子剧痛难忍，原来是他来了例假，这下只能拜托韦恩去购买卫生巾。我相信很多男生都会遇到这个难题，于是尴尬的一幕出现了，看到店员来了赶紧转身。 Just looking. That lube is my favorite. 辗转反侧，他又去了另一家店，不过这家的女店员似乎看出了他的窘境，就问他是姐姐还是妹妹。 Alright, girl. So how bad is it? She said it was like a Saw movie. Super plus it is. 此时女店员的男朋友走了进来，这人是个大男子主义，不回信息就是一顿喷，还顺道把韦恩也给喷了一顿。这下好了，结账时他看到帮助自己的店员被欺负的挺惨，于是顺手就买下了棒球棍和一把 U 型锁。 当他回到餐厅时，发现安妮早就不见了。看着架势是人家把他给甩了，好不容易找的女友，连嘴还没亲过，自然有些懊恼。此时服务员似乎看出了他失恋的状态，就告诉他女生一定是要去哄他。
不能因为一些小事说散就散。此时正巧看到安妮出现在马路对面，来不及结账，一个箭步就追了出去。原来安妮因为例假在厕所等了他1个小时没见人回来，觉得是他把自己甩了。虽然他将自己的窘境说了出来，可安妮一点也没有原谅他的意思。就这样，他要独自买车票回家。而维恩作为处哥，自然不知道女孩心里想什么。回到营地时，正巧看到有小贼在偷他的东西，于是便悄无声息地从树上一跃而下。本来想着要好好教训他们，但发现这2人并无恶意，而其中一个男孩觉得他衣服挺帅，结果维恩二话不说就把衣服送了出去。随后几人便聊了起来。通过了解得知，安妮乘坐的汽车是下午1点，但这时候汽车过去已经来不及了，除非从庄园走近道。但庄园的主人是个茬子，动不动就用猎枪射人。为了将女孩追到，他决定还是冒险一试。面对一把喷子，他竟然掏出了一把小飞棍，要与之对抗。男人都看懵了，从没见过这么勇的人。而这是最有刚男人的女友。就因为售票员多说了几句话，女孩便各种舌灿莲花，将人怼得体无完肤，气得人家直接挂上暂停。出了办公室就要干一场，没成想女孩脾气更爆。另一边，维恩从昏迷中醒了过来，不过看他这样子是被崩得挺惨的。其实男人枪里的子弹并不是真的，而是用食盐做了代替。往常都是用枪吓唬对方，但这次碰上到一个不要命的，所以他现在有些抓狂，想要杀了对方，可没有胆量。但要是不做点什么，面子过不去。于是在维恩的提议下，2人决定一笑泯恩仇，就这么算了。谁知道这时候他女友从外面赶了回来，这女人就好像有大病一样，非要让男人把她打死。生怕维恩出去报警把他们送进去。2人因为这件事吵得不可开交，于是女人提出玩刀扎手，赢了就放对方离开。另一边，女友安妮也平静了下来。服务员将维恩之后的表现都告诉了他。此时女孩转念一想，如果彼此没有感情基础，那自己又怎么可能会独自一人跟他开到这里？于是就让服务员拉着自己回到餐厅。半路上正好看到有人穿着维恩的外套，一番询问下得知他为了抄近路，穿过别人的庄园被人拿枪崩了。听到这，女孩当场石化。另一边，女人开始和维恩拼扎手游戏，她的操作行云流水，没有一丝的瑕疵，看似马上要扎到手上，却都能巧妙地躲避过去。一看这就是夜店老手。现在轮到维恩了，他刚举起刀，门就被一脚踹开。What the hell is this shit? Little girl come to big boy play, huh? Come on, you don't even know how to start that thing. I didn't get my turn. 不愧是狠人大帝，这下直接一步到位。见状，安妮直接把电锯丢了过去，没想到这下正好落在男人的脚掌上，疼痛使枪走了火，高浓度的腐蚀液体全都射到了女友的脸上。随后维恩抓住时机，没几下的功夫就将男人放倒。等这件事完后，维恩和安妮也重归于好。作为道歉，他特意买了整整1车子的卫生巾。可他们不知道的是，安妮的父亲已经打电话报警，还顺手给维恩安排了一个绑架的罪名。面对持枪混混，他掏出锤子就要跟人硬刚，可以说生死看淡，不服就干。但如今却是为了生计而开始打工。只见他混入到人群中，发现这些人看见车就招手找活干。如此说来也不是很难嘛。这次又有一辆车开过来，可周围的人都没有招手。维恩觉得是自己的机会来了，男人一脸坏笑的上下打量他，周围的人都开始起哄看笑话，唯独排在第一的大哥提醒说，那人喜欢跟男孩打篮球。男人见到自己被识破，只能灰溜溜的离开。维恩这下可糗大了。没多久，真正的雇主过来招工，这些人全都围了上去。男人可以提供2天的工作，并且包吃包住，但只要5个人还要自带工具。男人都不知道自己马上就要倒大霉了。就这样，维恩跟着他回到了家里，一个不小心就把老板的车给狠狠地怼了一下，气得他差点没当场发飙。好在工头及时替他解了围，可接下来的工作他各种添乱，一不小心就把地砖弄个窟窿，其他人都有点看不下去了，毕竟这可涉及到大家工资的问题。此时工头进来，在了解完情况后，并没有为难他，而是给他一个新活。本以为这下他就能不出差错，可结果却恰恰相反，他竟然把墙给砸错了。老板看到后恨不得当场给他毙了。这时候大哥又出来帮他解了围，说墙里面有霉菌，要不砸掉的话，时间一长肯定生蛆。无奈下，老板只能悻悻离开。当所有的工作都完事了，维恩发现老板把所有人都带上了车，本以为还有什么其他的工作要完成，可工头却说老板为了白嫖劳动力，专门找一些非法移民的人过来干活，然后工期结束就将他们送到移民局，这样既能不付工钱，也可以在移民局领取赏金。维恩听到这气不打一处来，这特喵的是人能想出来的事，于是驾驶着老板最喜欢的跑车就追了上去。只见他缓缓打开车窗，这锤法堪比乱披风的昊天锤了。当车子停下后，维恩掏出射钉枪，就把老板钉在车上，动弹不得。做完这一切，拿走钱包，又将里面的人都放了出来。这些人都不知道刚才发生了什么，于是维恩就把老板的骚操作告诉大家。众人知道真相后，都不管老板的死活，直呼维恩是个大善人。另一边，女孩气势汹汹地走到泳池边，衣服也不脱净，直跳入水中。她双臂紧紧抱着膝盖，
仿佛只有这样才会得到一些安慰。过了很长时间，救生员将他捞起，否则他真能一口气把自己憋死。而他这么做是缅怀自己的母亲。1年前，母女2人来这里旅游，母亲特意为他点了一杯非常昂贵的鸡尾酒。只是在下单后，他赶紧收拾东西，匆匆离开。没一会儿，服务员就带着保安找到了女孩。尴尬的事情来了，母亲并没有付钱，服务员就把她当成吃白食的人。此时母亲刚好回来，看到这么一幕，想知道这群小卡勒咪在搞什么飞机。Graciela Campos's account without Graciella's permission. Well, I'm Graciela. And did you get to the bottom of that particular situation? 此时真正的艾希走了过来，他眼见自己的事情败露，便立马跟他们吵了起来。保安现在一头雾水，根本就分不清谁是真正的艾希。借此机会，他赶紧拉着女儿逃跑，临走时还不忘顺走正主的手包。经过这件事，女孩似乎开窍了，只要有底气，就算是假的也能变成真的。于是她突发奇想，回到学校就要竞选学生会主席。可她没有学会母亲那套忽悠本领，闹得台下只有闺蜜为她呐喊加油，到最后只能顶着一阵唏嘘尴尬退场。可不幸的事情并不会只来一个。当放学后回到家，他发现父亲满脸是土，而且蔫头耷脑。在询问下得知，母亲竟然因为车祸当场丧命。知道这件事后，安妮眼泪忍不住的往下流。原本幸福的家庭就这么散了，这件事就像一块大石头，把她幼小的心灵砸得支离破碎。到了学校献血的日子，隔壁床的女孩表面是说节哀顺变，可言语之中充满了幸灾乐祸，气得她一把就扯掉了压脉带，上去就将她的针头活生生的拽掉。经过这件事，他彻底在学校出了名，而后他不得不辍学帮家里卖饼干，直到他遇上了维恩，这才有了他跟维恩私奔远走他乡的故事。但说到底，两个人都还是个孩子，到了新城市连个落脚点都没有，好不容易找到了汽车旅馆，但店家因为他们是未成年，所以拒绝开房服务。不得已，维恩只能找街边的风尘女子帮忙，但房间开好后就尴尬了，房间里只有一张床，不过维恩像是一个正人君子，整晚上都睡在地上不越界。到了白天，汽车旅馆来了一群小年轻，他们一下就被安妮的外貌吸引，而安妮也对他们这种开朗的性格产生好感。只是一旁的维恩感觉自己的水晶被人偷了，可这群人像没有眼力见，非要拉着他玩真心话大冒险。于是维恩就提出要求，让他们骑着自行车从2楼冲进水池里。男的一听这就是不可能完成的任务，就激将他先打个样。别人都是动动嘴说一些吹牛的话，可他真的把吹牛的事给做了出来。周围的同伴都惊呆了，这莫不成是个傻子吧？噪音很快就吸引来了酒店的服务员，对方还说自己已经报警了，吓得这群小年轻赶紧上车逃命。而此时警察已经到了，正好把他们都堵在车里。维恩知道现在跑出去已经晚了，于是拉着女友就躲到了一旁。被抓的青年肯定不甘心，当众就告诉警察还有个主犯没落网。此时维恩发现自己暴露了，拉着女友就往房间跑。当警察踹开大门冲进去时，发现里面窗是开着的，于是赶紧通知队员去楼下堵人。可他哪里知道，这小两口就躲在床下面，好一招声东击西。见他们都走远了，于是2人赶紧开溜。可离开时发现身上的现金都没了，看来一定是让昨晚那个风尘女子顺走了。真是屋漏偏逢连夜雨，现在2人只能跑到餐馆里捡别人吃剩下的东西大快朵颐。可坏事还在后面，就在维恩上厕所的时候，不知道哪个学校的保安冲过来抓逃课的学生，他们误以为安妮是他们学校的，也不问3七21就把他绑走。当维恩出来时傻眼了，听到解释后拎着40米的大砍刀就追了出来，但观察了半天连个人影都没有。而安妮到这学校后立马就成了焦点，虽然他们都互相不认识，可他爆鸟的举动却成了他们的榜样。此时学校里响起了发动机的轰鸣声，安妮知道这是维恩来接自己了，于是她赶紧将自己的东西偷拿出来。不一会儿，维恩骑着他的鬼火就来到了学校。没错，这操作都是平常只敢想想，但如今的的确确变成了现实。当安妮坐上去，2人直接扬长而去，那群学生都羡慕完了。 I guess that's a fucking Wayne. 可他们不知道的是，警察一直在追查他们的下落，而且还是越来越近。不光如此，安妮父亲带着2个哥哥也在追查他们，只是他们和警察不一样，一路上各种专制路怒症，见到别人开着跑车追上来辱骂，父亲2话不说拿起油枪就是一顿呲，吓得这人连大气都不敢喘一下。他本以为是干上一架，可对方是直接奔着当场火化来的。老家伙掏出火柴，富豪当场变成怂蛋，傻儿子在一旁看得津津乐道。随后他淡定地从身后掏出一根香烟，以非常优雅的姿态点燃。富豪现在连大气都不敢多喘一下，到最后狠人大地一口就把火柴吃了。做完这些直接开车离开，留下富豪在风中一顿凌乱。而此时维恩正在和安妮参加别人学校的派对，便被老丈人狠狠的一顿教训。在此之前，他不光请大舅哥们吃电视机，还用烟花崩了老丈人的眼睛。于是老丈人通过一些线索锁定了他们的位置，看到他上去就是一顿胖揍。女孩在旁边看着干着急，却什么忙都帮不上。现在维恩已经被打得奄奄一息，老丈人要用同样的方法毁掉他的鼻子。就在此时，
从派对里冲出来一帮人，他们都被维恩刚才的舞蹈征服，自然不可能看到偶像受伤。刚才老丈人还欺负他是一个人，但现在转头就变成群架。维恩正好借助这个机会离开，这件事很快就成了当地的热点新闻。正巧被抓捕维恩的警察看到，他们跟着线索就找到了医院。其实这两拨人的目的大致一样，老丈人是想通过暴力手段抢回女儿，而警察则是想要抓捕维恩。可双方都有不小的信息差，所以这么长时间一直都未能如愿。于是警察老白想了个小妙招，就让当地的警察发布一条新闻，说老丈人身体受伤严重，很可能会成为植物人。新闻一经播出就上了当地的头条，正好被在买东西的维恩看到。虽然自己也是受害者，但这件事毕竟因他而起。思考了一番后，最终还是把事情告诉了安妮。安妮知道后很痛苦，她不喜欢这个家庭，但怎么说也是自己的父亲。于是她赶到医院探望，看到在病床上的父亲有些不知所措。父亲看到他的反应先是有些迷茫，但看到维恩后紧跟着就是一顿暴怒，中气十足的声音哪里像个垂死之人。安妮和维恩这时候反应了过来，可老白早就在这里守株待兔了。他劝维恩别反抗，争取宽大处理，结果他拉着安妮转头就跑。无意中二人正巧跑进了核磁共振室，而老白也在门口堵住了他们的去路。他还是希望维恩能回去自首，因为一旦是抓捕归案，那后果必定是非常严重。此时核磁共振机器开始工作，维恩的小锤子一下就从衣服里鼓了起来，于是他缓缓地将锤子拿出来。老白看到这一举动也把枪掏了出来，可下一秒就被强大的磁场吸了过去。维恩突发奇想，经过这件事，二人再次踏上逃亡之路。不过维恩离自己的目标又近了一步。当他们买完东西准备启程时，无意中看到了一辆梦幻情车，而车的主人正是这个大钢牙。于是他们跟着他来到派对。他这么做很快就成为了全场焦点。看吧，路不平自然会有人踩，但是这也要分踩的人脚底板够不够硬。当维恩站起来时，心里早就有 N 多种方法将对方撂倒，只是他这次选择了一个最快捷的办法。周围的人顿时感觉牙齿酸溜溜的，吵闹声引来了大人的关注。维恩仔细一看，这不正是自己的母亲吗？就算夫妻再怎么没有感情，可维恩也是母亲身上掉下来的一块肉。于是母亲就邀请他到自己家里吃饭。饭桌上维恩一直沉默不语，他从心底里还是接受不了这样的现实。他将父亲去世的事情告诉了母亲，可母亲仅仅是默哀了3秒钟，便催促大家吃饭。维恩有些茫然，这就是自己想要寻找的亲情吗？吃完饭后，他带着儿子去逛超市，在里面各种嘘寒问暖，还跟儿子来了一张合影。维恩有些不知所措，自从5岁起他便没了母亲的照顾，所以猛然间对于这种感觉有些不知所措。回去后，安妮质问他为什么不去完成父亲的任务，偷了车直接开溜就完事了。但维恩的回答却让他心里凉凉。I just didn't know what I wanted, and maybe I want it. Yeah, like the fucking family that I left to come on this stupid trip. 说完，安妮直接扭头就走。现在他真的是无家可归了，到头来终究还是错付。而维恩失去安妮也不好受，但一时间的亲情让他有些若即脱离。可在这个家庭中，除了母亲把他当成自己的孩子，其他人都巴不得让他赶紧离开。可他不知道，这家的男主人警告母亲，如果想要现在的生活，就必须让维恩离开，否则自己就带着维恩一起滚蛋。无奈下，母亲只能委婉地请自己儿子离开。这一刻，维恩就那么静静地听着，他的心彻底地死了。眼前的这个女人给了他生命，却剥夺了他的母爱。他越想越气，将整个房子砸得稀巴烂。真应该听安妮的话，开走父亲的车直接离开。这么狗屁的母爱老子不需要。发泄完，他径直坐到跑车里，插上钥匙就把汽车发动。可油门轰轰作响，就是不见车子移动。原来后轮被千斤顶举起得高高，而大钢牙也从后面将其控制。这下糟了。就在刚刚，老登抓到维恩后要上演真人版的恐怖蜡像馆，正巧老白带着同事追到此地。面对警察的审问，父子二人是怎么往死里作怎么来。其实老白本来是想用和平的方式将人带走，奈何天堂有路你不走，地狱无门偏要闯。这下好了，老白彻底变成了之前让人闻风丧胆的黑道大哥。虽然二人的体格有明显差距，但几十年的战斗经验足以弥补这一短板。2个回合下来，就给老登造成了暴击伤害。维恩在旁边看得出神，打到最后，老白直接使出了传说中的裸绞杀。关键时候，维恩请老登吃了一只41码的滑板鞋。另一边，安妮到车站准备离开，正巧碰到了同学和校长。跟小黑聊时，竟然发现维恩这么多年一直在暗中照顾自己。之前他被小混混们偷拍了照片，威胁他每周都要上缴保护费。于是维恩一不做二不休，打得他们哭爹喊娘的求饶。原来他真正的守护神就在身旁。知道真相后，他果断起身，不管什么情况他都要和维恩在一起。此时的维恩在警局惊醒，老白结合自己过往经历，非常理解维恩，于是劝他在法庭上说是自首。
而非被抓。就在此时，警局的电话在同一时间被打爆，原来是那个沙雕把动物园给清空了。当他们赶过去时，发现一名特警被狮子咬得直窜血，可警察全员出动，那警局不就没人值守了吗？果然，沙雕借着这个机会跑过来寻衅滋事，咱也不明白他怎么这么勇，一丢丢法律常识都没有。就在拿到钥匙离开时，无意中看到了被锁住的维恩，兄弟俩见面是分外眼红，上去扑扑几脚，把维恩踹得嗷嗷喊疼。但作为北美平头哥可不是吃素的，他瞅准时机抄起东西直击要害，9000根骨头同时断裂的疼痛让他爽到起飞。同时维恩也借助这个机会把手铐打开，当沙雕调整好状态，二人的血条划在同一起跑线上。在一番蓄力后，沙雕率先进攻。现在二人的战斗进入了白热化，所有新仇旧账都一起算。临到最后，沙雕还是因为体能的优势占据了上风。他趁着维恩倒地时将储物箱狠狠地推倒，由于闪避不及时，半只胳膊被压在了下面。但更糟糕的还在后面，因为他无意中看到了军火库的位置。现在他填充好子弹走到维恩面前，看着架势，他今天是要交代在这。关键时候，安妮从后面冲了出来，一下就用铁链勒住他的脖子，他怎么挣扎都使不上力气。没一会儿，他就因为缺氧昏迷了过去。二人总算是得救了，但没想到他竟然假装昏迷，趁安妮不注意，从后面一下就掐住他的脖子。这小女孩哪里会是他的对手？眼瞅着他已经奄奄一息，维恩在一旁看着干着急，什么也做不了。他还会像之前那样做安妮的守护天使吗？事情到这里总算是结束了。安妮搀扶着维恩离开，在车里，尽管他是个意志要强的孩子，可在这种无尽的爱之守护中也会沦陷，感情在这一刻毫无保留地迸发而出。谁知下一秒，一辆皮卡径直将跑车撞得原地打圈。在失去意识前，维恩看到来的人正是老丈人一家，他们将安妮抱走。维恩用尽最后的意识滚落车下，老丈人一家来到他的身边，掏出刀子就将维恩的鼻子划破。昔日的仇在今天算是报了。过了很久，警察在事故地点发现维恩，当他的伤康复后便送进了少管所。可你以为事情到这里真就结束了吗？更多后续内容，订阅影迷心声。